大家好，我是东门，今天是周日，我在大理花鸟市场。今天是固定的周日花鸟市场赶集日，我们来逛一下。这边人还是很多啊。风景很漂亮。大理石。场周日市集，前面一半部分是农产品，这一部分是旧货市场。衣服、电器、糖子，什么都有。就可以了。花鸟市场的周日旧货市场，可以说什么都有，从衣服、鞋子、家用电器古董、书，什么都有。